据相关媒体报道，7月11日，胡杏儿老公晒出聚会照片，庆祝妻子出道20年。胡杏儿二胎产后素颜首现身，笑容甜美幸福。胡杏儿诠释了很多耳熟能详的角色，观众也见证了她为角色曾下过的苦功夫，比如为戏增戏、狂练普通话、达到现在的字正腔圆等等，感慨她现在又拥有了幸福的家庭，一路走来都是不忘初心而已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